大家好，我是钟仔。之前有很多用户说格力空调安装后会显示两横杠，都以为是空调有问题了。那今天我就来告诉大家是怎么回事吧。你看，用这个防水袋，完美的把这个尘灰小沫装上去了啊，很完美。现在内机已经搞好了啊，就是排水管也搞好了，皮板灯钉好了，就把这扎带扎起来就会出空调了啊。室内机已经装好了，现在室内机显示两横杠，两横杠什么意思你们知道吗？因为格力空调它有那个要密码的，它的密码要上传资料的，所以它现在两横杠证明就密码还没有解出来。师傅那边正在那边接管接线，等一下把密码输入去就 OK 了。格力空调的话，它就要有这个格力手机去解它的密码，然后解好密码以后，要用这个格力的专用遥控器解码就可以了啊。没有的话，就是你买了格力空调装上去也没用的啊。所以这一点要注意了啊，要有专用的手机和遥控器才能解码的啊。这样遥控器按一下它就解锁了啊，密码已经输入进去了，就可以解了，就可以开启正常工作了。这台就232的啊，刚才也抽过真空了啊，232的机一定要抽真空了啊，因为这台机它的防盗网也是没有开那个上窗的，所以只能放在窗台这里啊。通过刚才的视频，大家应该知道为什么装修后显示两横杠了吧？厂家也设置的这个功能，也就是为了以后售后可以更好的、精准的服务好客户，对这个保修是比较好的。感谢大家观看钟仔本期视频，喜欢钟仔视频的请关注钟仔一下，谢谢大家的支持。